的神，哈利路亚！我们拍手将荣耀归给他。弟兄姐妹，请坐。这个时候，安静我们的心，让神进入到我们每个人的心里。你用重价救赎我，使我脱离罪恶。
是的，主，我们敬拜不是只靠方式，服侍不是只靠双手，而祷告也不仅仅是用口而已。求神你让我们更加学习顺服，以你的圣洁为装饰，带领我们以下的时间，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牧师，各位兄姐，大家平安。今日希望得到智慧长老的好意哦，叫我伫遮甲大家分享15分钟的祈祷的经验哦。我的经节用马太福音第7章第7节哦，来甲咱做伙来分享。这节的圣经哦，足有力哦。恁求就得到，找就拄着，拍门就甲恁开。这耶稣讲的啊，求就得到，找就拄着，拍门就甲恁开。基督徒的生命哦，有3项代志是必须伫生活中间爱做。第一个就是祈祷，第二就是读圣经，第三就是传福音。祈祷哦，就是咧呼吸啊，咱呼出去对上帝吸入来，所以咱的。祈祷是甲上帝咧讲话哦，咱呼对上帝吸。读圣经是食灵粮，食灵粮是互咱会通勇健吼，灵命会通进步会通大长吼，长大成熟。搁一样就是传福音，传福音就是运动吼。这3项若欠一项，就变做无健康的基督徒。教会若欠一项。嘛是无健康的教会吼，教会复兴对基督开始啦，咱咧就无即个都一句话吼，我感觉足好诶吼，就是讲复兴祷告烈火所以祈祷是介重要诶代志，这是大部分的教会的认知。韩国的教会有一句话安尼讲，不要把任何事情放在祷告之先，就是讲你要做什么代志吼，你要先跪落来祈祷。咱若要发展一个什么事业，咱先跪落来祈祷。教会要做什么代志，教会的这信徒爱甲牧师做伙祈祷，所以不要把任何事情放在祷告之先。总是要安怎祈祷这就是咱一生爱学习的功课。今日我要甲咱大家分享的2种的祈祷啦吼。第一个是。保会祈祷、保血祷告吼。我第一遍去韩国参加全球牧者研习会的时阵，第一个研习会就是讲爱怎样祈祷祈祷是安怎袂晓，逐个嘛会晓祈祷，毋过听了到就无共款咯。因为祈祷吼是讲迄个祈祷是非常实用，佮有见证。第一个祈祷就是甲即个。保会祈祷，伫旧约任何的洁净正圣，拢甲血有关系。旧约里面的洁净成圣，都与血有关哦。基督徒是对耶稣的保会来继续倒下来，因为保血大全能就是这句话保血大全能真正是保血大全能。咱逐早起来上大先爱做的代志，就是爱做保血祷告。为什么？因为希伯来书12章14、15甲咱讲讲非圣洁人不能亲近上帝，所以咱逐工要甲耶稣，要跟对耶稣，要甲上圣神同工，必须要保持圣洁。保会祈祷就是将家己啦、全家庭的人拢总用耶稣基督的保会来洁净、来遮盖。来高摩所以我逐早起来第一件代志就是为家己做保险祷告，然后就是为着我的囝儿、新妇孙也家庭做保险祷告。人有罪爱求上耶稣的保护来洁净，互咱会通前去，互咱会通互主来使用。有当时咱犯的罪咱袂记实啦，所以咱就要用耶稣的保护来遮盖。
忘记的罪用耶稣的宝血来遮盖。搁进一步是用保血来高摩照旧约的圣经利未记所写的，血高摩就会加性。咱互耶稣的保血来高摩，咱就会加性，会互圣神带领，搁会得到圣灵的启示。所以，逐工咱都要做保血祈祷。透早起来就是做保血祈祷，互耶稣基督保血来洁净咱的罪，压砍咱的罪，来抹伫咱的身躯，互咱圣洁合主所用，并且呢，咱的身躯去互保血抹过吼，咱来知影哦。今仔日所有代志一定非常顺利，魔鬼毋敢来挖你啦。魔鬼敢看到耶稣的保血哦，保血是无形的，但是魔鬼看会清楚，讲这个有耶稣的保血很闪，所以魔鬼会闪开咱会避免魔鬼所有的攻击。第二个是经文的祈祷，就是用圣经的经节来祈祷。伫圣经内面所有的话，咱会使讲都是上帝所默示的啦。上帝话，逐句拢有气力、有能力。上帝讲我讲的话无要收倒转来，必不收回，必要成就。以赛亚55章第11节嘛，讲我口所说的一切话，也必如此，绝不突然返回，却要成就我所喜悦的。在我发他去成就的事，必然亨通。所以呢，上帝讲的话，咱摕来用，因为是上帝讲的话啊，所以一定会亨通吼。亲像今日我用的经节，马太7章7节，耶稣讲：恁求就互恁，找就拄着，拍门就甲恁开。我定定嘛用即句话祈祷，我咧祈祷的中间吼，就是用即句话甲上帝求啊。讲最后说你捌讲过哦。求就要互阮啊，找就要拄着，拍门就要甲阮开啊！阮即摆在求啊，求你照你的话成就伫罗卜的身上。经文的内面若有耶稣的名吼，还要较厉害，然后上帝的名咯吼，咱知影亲像讲耶和华拉法，耶和华拉法，知影意思啦吼，上。耶和华是我的医治，耶和华是医治的神，所以耶和华拉法用即句话祈祷的时阵，非常有力。我伫开拓的时阵，伫南部咧开拓教会，有一个对教会帮衬真大的姊妹半暝破病，去手术，透早阮就去安尼，阮太太我就讲这姊妹你互你祈祷。伊祈祷讲啥？讲上帝啊，你是耶和华拉法的神，求你用你的能力来医治这位姐妹。个讲啥？因你受鞭伤，我们得医治；因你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压伤的芦苇你不折断，将残的灯火你不吹灭。我听伊以后的祈祷，拢大概都是这几句。祈祷吼足有力咯，因为有耶和华拉法所以迄个姊妹开刀出来，开一暝刀看甲敢若要死毋过礼拜伊就来礼拜来感谢个带伊的扫工伊是咧有迄个扫工迄刚刚是吹角节啦扫工羊角1米2-30公分。伊本着做有开力咯，阮大家足奇怪讲用上帝名来祈祷，真正是遮尔有能力我一个要学生定咧考试，教会足侪学生要考试要安怎祈祷？讲耶和华尼西啦，讲上帝啊，你是耶和华尼西考场如战场所以用即句话祈祷的时阵迄学生拢考足好呢。我一个伫开拓的教会有过来的学生，同迄年咧祈祷，同迄年阮替伊咧祈祷，讲耶和华尼西，用即个来祈祷，看因的成绩敢若无偌好拢考着升中，拢考着国立中学我感觉心内足安慰。阮爱童咧考试的时阵，
我伫厝里嘛是安尼祈祷讲，耶和华尼西，你要帮助我的孙女要考上好的学校，上帝都替伊征战啊，所以你看伊吼，敢若读册无啥熬啦吼，但是人伊嘛考到大学啊，我呢，所以结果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现在内面咱能找到超过2500个经章吼，咱会通用来成就咱的祈祷，因为上帝话逐句拢带着能力，所以咱咧祈祷的时阵吼，用上帝话来祈祷非常的重要。上帝话有一种咱叫做 logos 啦吼，logos 就是讲，即马咱咧读的圣经，即拢是 logos。搁一个是叫做瑞玛，瑞玛就是讲你即摆读的圣经吼，忽然间你有感动来，还是上帝即马在对你讲话所以咱在记较侪经文的，上帝现在咧对你讲话。阮舅吼对维也纳向人陷害陷害关伫监狱半年久民族的阿舅啦阮太太的妹妹就去去个月拢总无法度通甲伊救出来伊嘛是准礼堂的信徒就半暝敲电话就来讲，大姐你爱来啦，无吼个会去互关会阁继续关啦。阮太太就坐飞轮机过伊到的第二日，因为逐工拢有读圣经的习惯，就开圣经出来读圣经迄天拄读着哀歌第3章58节。主啊，你申明了我的冤，你救赎了我的命。一读了讲，哎呀，上帝给我瑞玛，今天我弟弟会出监狱了。真正呢，伊就食饱就坐车就要去个林子，对维也纳到林子180公里啦。车开上高速公路，较无10公里电话就过来讲，这免来啦，阮两个拢已经放出来有亏力无？有亏力因为伊得到瑞嘛，教会未生产的遐乡镇阮咧替伊祈祷，替伊祈祷的时候，用什么经在祈祷？我讲上帝啊！你叫阮爱生团济济，求你照你的话行伫即对的青年的身上。迄对青年伫美国转来看因爸母已经结婚8年，拢无生囡仔。礼拜日来礼拜，因老母就在讲牧师，你替阮祈祷啦，阮囝甲媳妇结婚8年拢无囡仔，我着用这个祈祷，讲上帝啊！你叫阮爱生养众多求你互即对的兄弟来生养众多。无偌久真正生养众多。伊等于差2、3个月，因妈妈就来讲阮囝阮媳妇已经怀孕了咧。哇，感谢上帝，感谢主。过年迄个囡仔生出8个月过年的过年。就带来教会来感谢上帝。韩国教会有一个叫做吴桂湾牧师伊是长老教会的牧师。长老教会牧师伊得了大肠癌，大肠癌，医生讲你会当活3个月伊讲我要来禁食祈祷100天，3个月到100天差10天嘛，对不对？伊讲你叫我会当活3个月，我要禁食祈祷100天。伊应对这经节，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6节到18节，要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咱做伙来读来，要常常喜乐，不住的祷告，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向你们所定的旨意。伊就安尼祈祷呢。祈祷几工，我伫台北伊来咧教迄个 MTS 门徒训练学校时，张汉业牧师讲。今天是他的第93天，安尼医生讲伊3个月有死无？当然无死93天半年了，
阮就去南部，搁上 MTS 门徒训练校，伊过来啊，搁拄着伊，半年了已经经过半年啊咧，无死哦，哦啊伊伫台中咧医病吼，啊甲迄个张耀汉牧师，甲伊已经请做汝矣岛教会诶，叫做福音先锋队，专门在替人医病祈祷。伊讲哦，耶稣的名足厉害，真好。啊，咧祈祷的时候，张耀汉牧师就讲：有没有绿码？有没有绿码？哦，啊，忽然间绿码就来啊，伊就讲有一句绿码，就甲迄个病人祈祷，迄个病人啊。张汉业牧师祈祷无好呢，让伊吕嘛就咧讲了吼，随好啊，啊，足厉害！我讲感谢主啊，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咱的上帝的名甲上帝的话是非常有气力的，期待咱会通多多来记、来用、来运用。咱三个来祈祷。先别阮感谢你赏赐这本圣经互阮，互阮会当对迄内面。将你的话来成就阮的气力，圣神求你帮助阮，互阮伫读圣经的时阵会通记牢、较济你的话，应用这话来，互阮的生命、阮的生活得到平安、喜乐、甲健康。祝你的稳定、赐福伫阮的教会正兄这顶面。罗某的恳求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弟兄姐妹从座位上站立起来，用这首回应的诗歌。我亲爱的天父，你是我的恩望，因为有你是我一生的依靠。我亲爱的天父，你是我的因为有你，
你的光。请适龄长老、弟兄姐妹请坐。咱这个时阵要为着国家来祈祷。明仔载就是咱的国庆日，咱为着台湾来祈祷献上感谢。咱来求主来对这块土地来眷顾甲保护，恳求上帝恩待咱，互咱的国家的百姓甲执政者会通认捌真理，倚靠上帝来领受救恩。为着台湾的经济来祈祷，面对这个通货膨胀的条件，求主赐咱智慧，互咱的政府有智慧，互咱的国会也会通发展，也会通发出因对这个国家的贡献。咱爱互这个互惠和平，为着国家百姓的利益来坚固，来度无，这是咱望咱的互惠拢会通做伙来进步吼，来和睦来相处，或者政府企业咱的兄弟姊妹拢会通协力。来，互咱的社会的繁荣甲公义会通搁一摆来得到发展咱三角鸭头来祈祷，谢谢。至上的天父，阮感谢你，带领阮的国家经过113年，感谢主的恩典。总是这个国家，阮看执政者并无认捌上帝。主啊，求你来开伊的目睭，互伊能看到，只有敬畏上帝，才是祝福的开始。只有敬畏上帝，这个国家才会脱离所有的灾难。主求你帮助阮的执政者，会通好好来管理这个国家，互阮的国会甲总统府两边拢会通和睦来相处。阮的社会充满有的拉惨，主啊，求你来赦免阮的罪，求主恩典。伫阮的失落，伫阮的中间，互阮的对面迄个国家，无定定用军力要指要拍来恐吓阮。主求你显出公义，因为你是公义的上帝。阮为着台湾的罪来祈祷，阮台湾所看到的，都是酒驾、毒驾、涉嫌跋筊、卖毒、四毒、暴力讨债。搁有遮个恶道在冲向，社会充满真济这个诈欺欺骗。主啊，求你照公义来审判这个组织，求你照公义来互这个组织完全来瓦解。主你的恩典甲阮台湾同在，保守阮台湾的百姓，尤其阮基督徒爱站起来。站出来，宣扬主你的福音，互阮台湾因为信耶稣基督来得到救，来得到望。主你成做阮的帮助甲开难，罗不伫主的面前，安尼恳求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
阿们。好，我们接着为教会来祷告哈。我们要一起为上周和会选举顺利感恩，也要为着新任的同工来代祷，成为迦南教会的祝福。第二个呢，我们要为本主日户外礼拜行程我们这个筹备已久的户外礼拜，那我们要出入平安，特别要为着天气来祷告。我们借此要见证上帝在迦南教会59年来的满满的祝福。好，下一个是本周这个礼拜5是重阳节。求主看顾所有在教会社区或家庭中的年长者，都蒙主所赐福，福杯满溢。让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的向你献上感谢，给我们有一个这样的长子同工的团队，在新的年度里面，我们要一起在主你的里面得到那满满的祝福。主，你帮助我们更多的在你的里面领受神你在我们当中要做的奇妙的恩典的事情，特别要为着我们在10月13号。主，你要兴起我们同工，兴起我们每一个人，真的是在这个当中，我们要领受神的话语，要看见主你所赏赐在创造的一切的美好，也特别为我们的重阳节的每个年长者，不管是社区或教会的，主你自己要成为他们的帮助，成为他们的依靠，成为他们一生的喜乐，愿主你自己祝福。谢谢主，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赐下同心合一祷告的灵，在迦南教会会众会友的心里。我们在10月6号顺利改选出明年新的长子同工。主啊，我们同心服事最大的目的就是要宣扬福音，传扬基督，让每一个灵魂都能得救，让每一只羊都能进入羊圈，一只也不失落。我们也要为着我们教会明年新的组织架构来祷告，求神帮助每一位长职同工及小组长同工愿意为主摆上时间，才能为主所用。特别在明年迦南教会要迈入60周年，主啊，这是何等大的恩典！因你的慈爱与丰盛供应，迦南教会才能走到有700人的这种大型教会。主啊，我们除了要更多的会友，我们还要有更多的工人。牧区需要牧养的小组长。就在这个进入60周年一甲子的时刻，我们向主祈求，赐给迦南教会有60位小组长，兴起弟兄姐妹起来受装备，预备心起来做牧养陪伴的服事，让60位小组长不是口号，也不是梦想，而是成为人人已预备好要进入成为为主而活、为主而做的生命。主，你要赐福给我们。筹备已久的户外礼拜即将在本周日10月13号要开始，我们要在淡水真理大学举行。谢谢主，你为我们预备场地、交通、餐食，还有各样的供应。我们也恳求主，你为我们预备当日的好天气，让每一位弟兄姐妹能平安顺利的来参加59周年的户外礼拜，享受主的话语，享受主的创造，享受主里的爱与喜乐。这个礼拜重阳节即将来到，恳求神特别赐福恩待年长的兄姐们的身心健壮，灵里得满足，有耶和华满满的赐福与同在。我们这样子的祷告，乃是信奉靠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阿们。OK， 肢体好，来，我们继续为肢体祷告。我们先要为成人牧区来祷告。我们为第6组的陈华手姐妹10月7号因为急性的肾衰竭送到桃荣医院来急诊，医院发出病危通知，10月8号病情稳定，住进普通病房。感谢主，求主与华手姐同在，使她的身心灵得着坚固。这是成人牧区的部分哦。第二点我们的就是我们的小组第16组的李桂梅姐妹，她今天早上因为右下腹部后背疼痛应该是昨天10月8号就就很快得到布桃去急诊，那发现有肿瘤，然后立即安排住院进一步治疗。求主看顾保守让医师能有正确的找出病因，使桂梅姐得着有效的医治。其实在10月8号的那一天我记得是礼拜2那个桂梅姐还在我们的小组，其实9号啦其实她就在我们的小组也同时在做服事
真的是很感谢他，也真的求主来纪念他哈。那成人牧区还有没有下一样？好 ，OK， 那我们一起开口为成人牧区来祷告哈。主，我们真的是求主你来为我们预备，主，我们真的看见我们这些弟兄姐妹，真的是他们的灵里面、心里面、健康上面有很多的疼痛。主啊，真的是恳求你怜悯他们，使他们真的在你的里面得享那个平安。主啊，哪怕是身体有病痛的，哪怕是身体有肿瘤的，主，我们相信你要医治他们，使他们在这个当中要看见神你的大能，神你的奇妙作为。因为主，我们相信你的作为，你要让每一个人在你的里头得着你的平安与自由，要释放他们的身体，让他们在这样的后段的这个日子里面，主你的喜乐一样要大大的充满他们，使他们在你的里面得着满有能力，依然能够继续在病房里面、病床里面，他能够见证神你的荣耀。因为主，我们是你所宝贝的器皿，你不让我们的每一个人失落，不让我们在病里面忧伤，因为主你的喜乐要大大的充满他们。为华手姐妹为各位面前来祈求，求主你怜悯他们，谢谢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要继续 ，OK， 好，我们请那个嘉硕弟兄，嘉硕姊妹。OK， 青年牧区，我们为青年牧区同工退休会10月11号到10月13号于真理大学住宿，求主赏赐同工合一的灵，彼此相爱，互相帮补。我们也为儿童牧区，求主带领10月13号户外礼拜，同工、家长与孩童一路平安喜乐。师生同工在参与读经的服事中，与教会有更深的连结，并让所读神的话语深植在心中。我们一起同声开口祷告。亲爱的上帝，感谢您让我们在这边为了青年牧区与儿童牧区，我们这下一代孩子的未来而祷告。主啊，也求主你看顾青年牧区即将他们要举行退休会。主啊，求主你的灵在他们退休会当中保守一切平安、喜乐、顺利，并且依着主你的灵在他们的身上，让他们能够重新的沉淀自己，重新的找到当初火热追求主你的心，并且求主你赐予属灵的智慧在他们身上，让他们在未来面对不管是生活还是服事，甚至是在工作上面，都有主你的美妙的带领在他们当中，让他们在未来的日子中都能够福恩满溢。主啊，也求主你看顾我们的儿童，我们即将在10月13号的户外礼拜，要让这些我们小小的孩子在这当中作为很重要的一个支撑，因为他们将要在众人面前宣扬主你的名。主啊，求主你的灵与他们同在，让他们在宣扬主你的话语的时候，都有主你所给予他们的力量，让他们能够大声自信的去吟诵主你要告诉我们的话语。主啊，也求主你看顾我们这期间，我们的所有的老师、同工还有家长们，都能够在这当中，能够跟着孩子们一起读神的话语，让读神的话语可以成为每一个人在心中最重要的事情。主啊，我们在这边也祈求你让我们有这个力量，让我们自己在平常的生活当中都能够养成读你圣经话语的习惯，因为你的话语就是我们的灵粮，我们没有你的话语，我们便无法生存。主啊，我们在这边将我们的祈求摆列在主你面前，求主你看顾保守。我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再
次邀请弟兄姐妹从座位上站起来，我们一起唱这首诗歌《阮店是白白予人》。谢主，互咱今日暗时伫遮的聚会，好有主伫咱的中间，好也真做咱的帮助，啊，咱要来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上帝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你的话是 logos， 你的话嘛是 rhema， 会当真做阮生命、灵命的帮助。愿上帝对每一天对阮来讲话，通过阮早暗的读经、祈祷、传福音，会当来做上帝你所使用贵重的器具，阮的生命会当来荣光主你的名。无论阮伫什么款的情境中间，不论在什么样的遭遇当中，顺境或是逆境，我们都能够荣耀主你的圣名。也愿上帝你掌权在我们的国家中华民国台湾113年，是我们的祖国，是我们成长的地方，也是上帝所祝福的地方。愿这块土地能够住在这土地上的每一位百姓都能够来认识你，也能够为主而活，来荣耀主你的名。愿上帝你啊，祝福伫阮的教会要来经历59年到要进入60年的这个过程中间，和每一个兄弟姊妹、每一个会员、每一位参与伫这个中间，大大小小拢会当来看经历上帝你大大的祝福，互阮伫今年的中间会当经历上帝你丰盛的恩典，甲最最的祝福。主到一摆，阮为着阮的肢体兄弟姊妹，为着阮教会所有的事工，无论是对内还是对外，拢会当有上帝你的神来引带甲带领。主阮即时要做伙当心用主所教示阮的主祷文，同齐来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呢，亲像伫天呢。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市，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咱用普尔写将一切荣光归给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拍掌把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好，我们
们彼此请安，好，彼此祝福，好，愿上帝祝福大家，好，晚上的就好，让大家，好，也请我们的同工，好，来前面做一起的祷告。